来看四手啊，黑米线、消味线用8公斤的苏丹红做出36万包鲜的黑米线，即马红要求爱全面回收。这批有问题原料拢是对中国来的，但过伫边境的时煞拢无红查落来。消署表示讲，因会检讨卖有关边境查验的强度。高雄露营食品厂区内底，正伫运送的产品外包装写着芳香的香味鲜，公司是由原有伫出货。本公司使用该成分制造的商品是夏味鲜的香辣口味，规格有60、80、115克、300克这4种克数。那另外包含了组合包、综合包。批号的有效期限为今年的9月8号至10月2号。8公斤的苏丹红环球粉用伫制作芳香口味的香味鲜，露营食品系系列，不过强调对原料厂商严格监管，进回来原也符合标准规范，已经随追溯回收了。高雄市继续追踪回收的情况，36万包芳香口味的香味鲜，到2早起回收92000外包，也有2万外公斤的香味鲜来追踪回收。产品总计36万余包，共31200余公斤，已责令业者紧急通知下游下架回收。问题环球粉也流向台北市2处厂商，包含一间德化街、酱菜行，另外桃园市也新发现，过年前抽检的10件红环球粉的产品4件验出苏丹色素3号。其中2件甲现有资料无共配合，决定先有风险来回收。验过登录的资料，因发现这无合格的环球粉源头来自中国，确实无伫边境查验时甲伊查来。不合格的源头在中国边境呢，现在已经拉高到最高强度100%，逐批抽验合格才可以输入。那最后就是后市场已经输入进来的，跟卫生局合作。再去扫一遍。食药署清查，即摆来自中国无合格环球粉，对去年8月12到今年2月12期间，总计172批申请报验，24批无合格，已经对21间有违规记录的中国厂商暂停环球粉输入查验3个月，并且加边境查验，升悬到上悬的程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